是丫丫妈妈。等一下我们要去大小姑家摘一点她那个她自己种的豆角，还有什么看她菜园有什么我们就摘点什么。然后我要给她准备一个礼物，我要开始霍霍啦。这个我们是拿肉去她家换蔬菜。这个辣椒他们家种有，但是我们这个是装饰。本来是可以配一点花朵的，猪猪脚嘛，辣椒姜算得要用耶，算了，配啊配菜给他也配好去。你来搞这个，你看这个有没这是我包装的猪脚花束，现在我们要出发去大峡谷那里了，简单的包装了一下。出发去大峡谷家。不会包把那猪脚包了下下了。小鸟吗？两只都在吗？在啊。哦，有一只在上面，我没看到。哎，是水放上面的。一个本来就是一个上面一个下面的。真的啊？那这是阿姑的时光小院。光是你的。小院时光啊。300斤的可以做的。没有300斤，我准备下100斤呢。我是说300斤也可以做的，知道吗？300斤。我是说你们两个有300斤。70斤那个。70斤了，71，那不是很重，就是你不是很烦，因为我你看我抱的这么重，抱的我跟他拍照，显得我比他大一倍去那种感觉，他这么点，我这么多，可能是那个角度不同吧，也我也显得圆一点我，没有，他拍照的是这样子的，哎呀，都不挨板就不挨板了都。我没说来板，我是说来场地。你再摔下去还好吧你？对，我说掉到地上了。没有，我们可以放那个一点，放高一点嘛。嗯，可以啊，这个放高一点就得了。那可以，就是这盆放在哪个位置，要怕撞烂去。对啊，我说这里拿出来的。放到下面就得了。哎，小黄。你不认识我了吗？久不来了，小黄都不认识我了。真的。下次买点火腿肠给小黄。耶，就是当时种了豆角，现在。你看哦。那天我看你摘给二婶那里好好的，我那天。那差不多没有啦。我在那天在水里得吃了，本来我想来摘一点回去的，我想想我空手不敢过来。哎呦，干嘛说这种话？我吃不完了，我就拿去，我每次一摘就拿过去了。啊，这边也有。你去中渡去吧。中渡古镇啊。嗯。去啊。我是不敢开车，那里有我朋友有一辆车闲空在那里，我不敢开。对啊，有那么我们坐车去哦。哪里有车去嘛？去大路上就有了。坐班车去啊？嗯。等一下怎么坐车回嘛？哎呀，真有车了嘛。这个豆角到后面了，长短大小不一的。没有了。嗯，但是这种的也好吃，只要甜就可以了。刚刚摘的肯定好吃，就做吧。马上煮。乱是了是了，我就叫那个丫丫喝水，他姑婆说这里有饮料，拿了一瓶那个酒出来，我丫丫都知道那个是酒，他说不是的。你这哎，你帮我开这个啊！一个叫帮拿，一个叫帮开，大把吃。你别吃先好不好？你帮我开桌子先啊！你要把这个打开的。
的这个。哎呀，那你们要收起来了哦。你姑婆以为那个好好喝的可能。嘿嘿，这个小小的椰子冻。是你小姑婆买的。小姑婆从广东买回来的是吗？他进来了。哎呀，那你不当啊？你当来当去呢？你看我。来。不是我当。你抓着它就可以停了呀。是我自己当的哦。这个身体一直摇摇摇。带大家看一下，当时丫丫爸爸回来帮姑婆装修的，帮大小姑装修的厨房。来，这边有一个应急的卫生间，然后这个瓷砖跟吊顶都是丫丫爸爸弄的。本来说我叫他回来贴瓷砖就可以了，然后那个吊顶他去看了，那手工做的不好，他嫌弃人家做的不好，他就带姑婆去柳州订了材料回来，又帮他做了，然后又带他去订了橱柜，帮他安装了水，好像电视后面姑爹自己装了，然后因为不能耽误太久，然后就他也要开工，那时候基本上都是停工回来帮姑婆做的。看一下大小姑家窗外，嗯，下面有一块火龙果，哎，是谁的？先下去再说，管他是谁的。火龙果的人你认识没？那块地？认识啊。哦，我等一下去。哦，我路过摘一两个。有，自己种的豆角。姜是买，姜是买的。姜是买的。我看脆没？肯定好脆。不知道。嗯，爽。爽。这种这里还有几根肥肥的，剩下的都是那种短短的啦，短短的也好吃。没有，它已经。过了那个季节了啊，收尾了。收尾了。收尾的时候我去买，我也喜欢买哦，因为他知道他是那个啊。没有保存。对。哎，我逮了嘞，搞得我把那个好的豆角丢了那边装垃圾的那个。我的时尚大小姑，展现厨艺的时候到了。刚摘的豆角，这边是今天那个猪脚。我猪脚我是中午去买的，全部都是开边的，我不好包装，只有一个这种了。